习爷爷带领我们一起种树。在树下，习爷爷给我们讲这些树的知识。习爷爷嘱咐我们，茁壮成长不仅是要吃得好、睡得好、学习好，还要劳动。劳动呢可以增强我们的品质，磨砺我们的意志。我们跟习爷爷一起，先是把土堆里的土都填到树坑里边，然后呢再做围堰，最后是浇水。习爷爷还跟我们聊天，关心我们的生活。习爷爷让我们像小树苗一样健康茁壮的成长。这棵树就是总书记来到以后种的第一棵树油松。那油松呢，也是我们北京市经常见到的树种。我们不仅要重视扩绿，还要重视新绿和护绿。习总书记来到了这里，和孩子们一起种树，孩子们特别的激动。习总书记说，护绿也是非常重要的。那很多孩子都听到了，对他们会产生非常好的影响。他们平时既要去种树，更多的就是他们要去爱护树木，要有这种保护的意识。那这次活动让我体会到劳动之后种下树的快乐，能看到自己的小树扎根在家乡的土地里，非常的高兴。